观众朋友，午安，欢迎收看云端最有钱，有看就会变有钱。大家好，我是庆怡。好，上个礼拜大家都经历了一个云霄飞车的这个台股惊魂记啊。那么这个是一个礼拜的第一天哈，是新的开始，应该充满了希望。不过投资人恐怕又会觉得蛮失望的哈。今天本来这个因为美股的反弹也带动台股的反弹，本来这个反弹的这个200点左右哈，万六呢这个关卡现在又是得而复失。目前呢这个现在还是在这个小幅的上涨，大概是88点左右哈。好，到底这个时间点要怎么样来？来看呢，一个半月之内，怎么台股已经跌了2076点哈？这个时候美股、台股的一个反弹，有可能是一个短底接近了吗？有没有可能上一个打带跑的一个反弹行情呢？我们待会来看哈。好，现在看到一连串在经济面上正面跟负面的消息哈。那么 OPEC 这边是调降了全球经济跟石油需求的预测哈。那主要也是跟大家都知道，包括通膨，那也包括了这个乌俄战争造成一些经济的一个下滑跟石油需求的一些影响哈。因为现在大家非常担心的是通膨的压力来了之后，对经济的影响到底是有多大哈。不过我们来看看上礼拜美国公布这个数字哈，也是这个美股这个上冲下行的原因之一哦。美国的四月份的CPI 还是上涨了8.3%，这是40年来的新高点。那么也是这个比预期来的更高。那么日本在今天刚刚公布的 PPI 指数哈，生产者的这个物价指数是来到10%哈，成长了10%，这是比预期的9.4%来的更高。所以全世界都在通膨的压力当中。好，另外来看到在经济方面哈，我们台湾哈，当然基本面是蛮好的，但是也受到一些影响哈。我们来看到这个杨总裁已经示警哈，我们今年经济成长率哈，恐怕很难守住4%的关卡，原因也是一样，全球都受一样的影响，包括了通膨，包括了战争，包括了大陆封城。那比较好的消息是，这个中国大陆今天传出来，渴望在6月1号开始，他们要恢复全面正常的生产性的生活，从6月1号到6月中下旬可以全面的恢复正常的生活，但是这个部分我们就继续拭目以待。好，另外来看产业面的消息，当然台积电还是有很多的好消息，台积电明年再度涨价，那么现在外资是乐观看待毛利率的前景，但是这个口里说的跟这个实际上做的又不太一致，继续在卖。台积电今天又来到520的这个附近，到底这个时间点要怎么样看待台积电？那么郭明奇也说，其实苹果这边还是有些乐观的部分，包括今年下半年会推低价的 Apple TV 新机，这个有助于刺激科技股的成长吗？好，另一方面来看，这个不只是股市，在房市大家也非常关注，央行第五波的打房政策已经上档了，这个第五波可能会做的部分包括了缩短房贷的期限，利息负担不但会变重，而且房贷的期限还会被缩短。那么另一方面，现在的这个六都跟新竹县是第二户的房贷不可以有宽限期，未来还会再加码寄出更多成数的限制，不能够那个贷那么久，这个贷款的成数也会被限缩。那么另外呢，在这个房贷成数的控管这边也会再进一步的控管，这个进一步也会影响到资金的部分。好，到底对全面的来看，对股市会发生什么样的影响呢？我们今天仔细来讨论。那重点是现在的股票到底该怎么办，如何汰弱留强呢？马上欢迎我们今天现场的三位来宾。第一位是资深分析师财工分析师永年哥，欢迎。庆怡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第二位是我们这个银建股小王子彦君，欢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第三位是我们存股达人麦克风，欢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想先请三位来宾帮我这个按铃一下哈。到底来到这个时间点哈，台股在上个礼拜哈，这个历经了这么惨烈的一个情况之后，大家觉得，因为现在看到美股跟台股都有点反弹哈，短期底部出来了吗？你觉得底部出来，帮我按圈好不好？那同时，如果你觉得没有出来的话，帮我想，你觉得最悲观会到几点 ？OK， 哎呦，2:1哦，所以两位觉得出来了哈，那你觉得这一波悲观会到几点？写一下好不好？白板帮我们写一下。是最悲观还是最悲观？最悲观。好，我们现在都要超前部署哈，给投资人一点点心理准备。最悲观会看到多少？短期底部有两位说出来了，所以大家不要太惊慌哈。Okay. 最悲观哈，短底出来不代表未来不会再跌哈。哇塞！14900，15000，10000，好，跟我一起深呼吸一口气，听听看我怎么他们这样分析，10000都出来了，麦克风，好好，要拍拍手 ，OK OK， 好，尤宁哥，尤宁哥，尤宁哥先讲 ，OK 好。那其实因为刚才这个主持人所说的是短线，对，短底你觉得出来了？短底了哈，这个如果说以中长期来看的话，我说实在话我还是非常保守哈，所以你才有14900啊。对，那你就故意一定要不要破万五的，对，就是最坏的情况，就是短线最坏的情况。事实上呢，我认为呢，以短期来看的话，
最坏的情况已经出现了哈，已经过去了，在15616点，应该就是这一波的短期的最低点了啊。那么以这个，我为什么说短期之间呢，再低点有限了哈？大家看一下哈，这个是道琼指数的周线图啊。那道琼指数周线图你可以发现，它呢应该已经是连跌了7周了哈。那这一周是第8周了。那道琼指数连跌7周有什么了不起的呢？很了不起，连这个2008年金融海啸的时候，它都没有连漆黑过周线。金融海啸都没有？没有哈。从大概他上一次看到连漆黑应该是在1980年的事情了。哇，对 ,OK, 好。那么连漆黑当然也没什么了不起，我们再看一下他的这个技术指标 RSI 来讲的话，他到上礼拜为止呢已经创下了2020年，就是呢这个新冠肺炎爆发以来的最低了。那所以在技术面上来讲，在技术指标上来讲的话，我觉得他这个礼拜应该就要有反弹了。OK, 已经跌太久了。对，那么所有的指标乖离的太厉害。对，太厉害了。另外呢，我们再看 NASDAQ 指数也是一样哈。NASDAQ 指数呢连跌了6周，那连跌了六黑呢，它而且呢它已经跌破了颈线的位置，而且也跌破了呢这个2年线的位置。那么在另外呢，我们再看 RSI 也是一样，创下了2020年3月以来的最低哈。那所以它已经具备了反弹的条件。那更重要的另外一点呢是，它的半年线跟年线呢在上个礼拜已经做了死亡交叉了。那这两条移动均线做死亡交叉呢，那通常在3个礼拜之内都会有个反弹出现。所以呢简单的讲，这个礼拜没有反弹，下礼拜也必然会有反弹的哈。那所以呢我们台湾股市呢又是跟着美国股市在走，所以呢美国股市能够止跌的话，那我们台湾股市应该也不会差太远。OK, 好，所以这样子，可是反弹是短期的哈，到底现在是要趁机调节，还是来抢个反弹？待会来说哈。OK, 好，但是你刚刚讲到是14900，就是在多久之内？就今年会发生的？哦，这个是以短线来看的话，短线就是最坏的情况就是这个礼拜发生嘛。哦，这礼拜没有发生，大概短期之内就不会发生了。你说这是你说的14900，你这个礼拜发生了？对啊。这个礼拜没有的话就没有了。这礼拜没有就没有，可是你又说短底出现了，就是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个礼拜不杀下来，没有杀下来的话，在短期之内就不会再杀下来 ，OK, 就会开始出现一个反弹 ，OK。那如果你要问我长期的低点在哪里的话，我比较接近于麦克风的讲法。好，再帮大家讲一下哈，就这礼拜如果没有杀下来的话，短底就出来了哈。那长期的话也是看得蛮悲观的哈。是。好，现在剩下这个丁彦均在撑盘，你现在目前最高15000。我认为说短期应该会有一波反弹，那长期的话不确定，有可能继续往下走。那我个人看法是跟李永年老师比较接近。那我们要观察台股呢，是观察美股。因为目前台股下跌呢，是因为美股一直下杀嘛，所以带动台股下跌。那我个人认为呢，美股差不多止跌要开始反弹了。为什么呢？好，主要是因为市场上呢很讨厌利空消息，但是市场上更讨厌不确定性。那我们在上一周啊，或是前几周啊，其实美国的利率政策呢是不确定的。那在上一周呢，其实美国的联准会主席鲍尔，那他已经确定要连任的，他也重申说，我们6月跟7月这2个月呢，都是确定要来升息2码，几乎确定的。那市场其实最讨厌不确定性嘛，如果市场不确定的话，那资金不敢进场，那合理的这个股价也算不出来。那如果升息的幅度确定了，那其实市场的不确定性因素消失，那我觉得其实大盘呢就有机会来止跌回升。所以我们看到美股在上周四的时候，它其实已经止跌了，那星期五是反弹嘛，开始上涨。那我觉得短线上可能会有一波反弹，那长线上就是不确定，还要看市场整个的气氛来做决定，那有可能持续走空。 OK, 好好，这个麦克风哈，你刚是最明确的。 对，没有了。其实因为我的意思其实说，如果假设这次是走一个比较长线的空头，然后这一波空头会走的比较长的话，而且你觉得不会反弹，你刚刚觉得底部也没出来。其实老实说，你问我短线的底在哪里，我都不知道。对，我不太会去就是假设短底会出现在哪里。那我看的都是比较趋势一点的东西。那我在这边主要是想要提醒大家，就是大家可以回头去看，例如说2000年到2001年的这一段比较长的空头，然后
或者说哎、欸、包含了刚刚有提到嘛2007年2008年的金融海啸、嗯嗯哦、那这两波的空头其实都是走了超过一整年，然后跌幅超过50%。哇，对，那当然就是如果说大家是这十年才加入市场的，可能都没有经历过这么大规模的空头，这两年经历比较多都是 V 型反弹啊，对，几乎都是下去跌不知道会空一整年哈，然后幅度这么深，对对对，只是帮大家回忆一下，毕竟这一波空头已经、啊、不是多头已经涨了这么的久。 OK， 对，那我们就是你觉得一万是什么时候会出现？如果复制前两波的走势的话，可能在今年底明年初会出现。今年底明年初，对对，就是如果是一个比较长的跌势来讲、哦、但不可能说你这个月下或者下个月直接跌到10000点，这不可能啊。嗯，对啊，那一定是会中间会有各式各样的反弹，然后可能会有利多，对、嗯、然后可能政府会出来救市或者怎么样。哇，今年底明年初，但是到最后、嗯、好，我们今天也会跟大家来讨论怎么做空这件事情，因为有人觉得今天那还有5000点要跌哦。最坏的状况，最坏压力蛮大的，不是一定会发生。好，只是永宁哥现在到底落底讯号，你觉得有什么可以给大家这个来学习判断一下？其实真正的落底讯号，我们除了技术面之外，哈，技术面刚才我也讲过了嘛，就像是这个技术指标呢，已经创了这个两年来的新低了。像这种技术面上来讲的话，我觉得已经初步的见到一个短期的底部了。那如果要以长期的底部来讲的话，中长期的底部来讲的话，有几个哈。那第一个呢，我们要看美元是不是能够回贬了，而且它不是只有短线的回贬而已，它叫正式的开始回贬啊。那这个是第一个，因为呢，美元如果回贬的话，那这个外资比较容易回流。那外资回流的话，那我们台湾股市见底的机会比较大。那如果说美元一直在创新高的话，那我们台股呢见鬼的机会比较大一点啊，那大家要小心一点了啊。那第二个呢，就是美国股市呢能不能够维持一个强势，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呢全部都是看美国的脸色啊。那为什么看美国脸色呢？那美国股市为什么会走成这个样子呢？这最主要还是因为通膨的因素。所以第三个呢，我们就要看通膨。那通膨呢，如果美国的通膨，我不讲台湾的哈，美国的通膨呢，如果能够这个降到呢3%左右的话，那么这个股市大概就稳了。可是先决条件是 GDP 的成长率不能低于3%。哇，简单的讲，门槛越定越高。对，就是说你美国第一季还负的耶，因为我现在很，它实质的经济成长率是负的，那是因为呢，这个通膨的成长率比这个GDP 的成长率还要来得高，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你现在呢，因为他们现在在缩表，在抽资金，在打压这个通膨，可是打压通膨的同时，它一定会把 GDP 也打下去，把这个经济景气成长率也打下去，那所以你绝对不能把这个通膨没打下去，结果把经济成长率打下去了，那完蛋了。那完蛋了，不要说这个10000点，大概这个四字头都看得到，就是说四位数都看得到。那所以现在呢，我们就要看，如果说它的这个通膨率能够压到3%，然后 GDP 还能够维持在3%的附近，我们不要说它实质的成长已经好了，只要实质上能够打平 ，OK， 那这个股市见底的机会就大了。OK， 好，所以我觉得门槛蛮高的，美元回贬哈，通膨回到3%，进场率到3%，好哇，那就继续等待下去吧。好，问一下彦君哈，现在大家最担心是停滞性通膨，意思是什么？就是这个通膨这个居高不下哈，然后经济又因此衰退停滞哈，现在这个现象你怎么看？好，那我们来看为什么会发生停滞型的通膨呢？那我觉得主要有两个因素啦。那第一个因素呢是疫情肆虐，那第二个因素呢是发生俄乌战争。那停滞型通膨呢，就是物价一直上涨，但是经济没有跟着成长。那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现象呢？好，第一个是因为疫情的关系呢，缺柜塞港很严重，像中国大陆嘛，上海啊封城啊，其实很多东西进不去也出不来。那我们在运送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增加了难度，那缺柜塞港的运费就会上升。商人为了要反映成本，商品的东西就会加上这个运费嘛，所以只要是国际贸易，透过贸易的这些商品呢，它的价格全部都上涨。那台湾最近也是啊，鸡蛋啊，鲑鱼啊，很多的东西商品呢一直在上涨，所以这就造成通货膨胀的原因。那第二个原因呢是俄乌战争。俄乌战争因为欧美对俄罗斯进行经济制裁嘛，那俄罗斯刚好采了很多的石油啊、肥料啊、
或者是这个小麦啊这些粮食作物。所以呢，因为欧美对俄罗斯进行经济制裁，所以呢，俄罗斯的商品运不出来，这个资源变少了，变缺乏了，所以呢，造成物价上涨。那就算之后俄乌战争可能在两三个月之后结束，如果欧美继续对俄罗斯来进行经济制裁的话，那我觉得物价可能会居高不下。因为目前股价下跌的原因主要就是因为市场担心说哦，可能会发生这个停滞型的通货膨胀嘛，那目前已经发生了。那所以我觉得如果这两个问题没有解决的话，那可能未来这个通货膨胀率居高不下的话，那股市也比较难上涨了。那疫情的话，看是不是可以高峰期赶快过去啊，然后各国开始解封啊。那如果这样的话，如果运价下跌的话，这个通货膨胀的问题可以得到解决，那我觉得股市比较有机会上涨了。那另外俄乌战争的话，就是看说欧美要不要继续对俄罗斯来进行制裁，因为这个有点类似七伤拳的，就是伤人七分损己三分，其实欧美啊或者是亚洲各个国家都有因为制裁俄罗斯而受到影响，所以就是看说要不要用其他的方式来制裁俄罗斯。OK， 好，停滞性通膨下有什么方法可以做的？彦君，好，那停滞型通膨呢，就是东西一直上涨嘛，但是呢经济没有成长，所以我是建议说呢，如果发生停滞型通膨的话，我们可以有七个投资的这个方式，还有七个方式对，总共有这么多可以投资。那第一个就是去买商品嘛，所以你只要看到有什么通货膨胀发生，就会很多民众去这个超市去抢卫生纸嘛，去囤这个物资。因为如果发生通货膨胀呢，这个商品会上涨嘛，因为持有商品其实就整个投资来说是有利的啦。你是鼓励我们先去买便宜的卫生纸，但是有一天会涨就对了，有缺点先囤货就丢啊。对，所以很多人这样子做嘛，库存成本比较低。是，好，但是如果你要去买商品，它有什么缺点？就是有储藏成本，你要住一个地方嘛，去摆这个商品。一瓶多贵，放卫生纸划算吗？那另外就是，在道德层面可能不是很适当，那把卫生纸买完了，其他人有需要买不到嘛？所以就道德来讲，可能不是那么适合。好，下一点，下一点。要买商品可能可以考虑期货。那第二招就是存款，把钱存在银行，这是最安全的方式。对，发生停滞型的通货膨胀，就是把钱存在银行。哦，好，但是它有缺点。利率这么低，对，通膨这么高，放在那边越来越薄。它的缺点就是，对，它的利率可能会被通货膨胀这样吃掉，所以也不是很适合。但是比起这个股市一直下跌，放在银行算是好一些的。那如果觉得存款的利率太低，有个比存款利率稍微再高一点的金融商品，就是货币型基金，它是短期的这个债权，在一年以内。但是买货币型基金它有个缺点啦，就是这个对方呢有可能违约，那会有这个违约风险，会有价格变动的风险。那另外呢，我们也可以买公共事业、公用事业。那这一种公共事业呢，因为它是民生必需品，它的这个需求很稳定。电信公司，对，像中华电信，所以像中华电信这家公司，它的获利没有成长，营收也没有增加，但是过去一段期间呢，股价一直上涨。很多人觉得很奇怪，不晓得为什么，其实就是避险的资金进去，因为所有的教科书都说，如果发生停滞型的通货膨胀，就要投资公用型的这一些事业。那另外呢，除了这个去买公共事业呢，其实金融股也是一个对抗通膨很好的金融工具啦。因为通货膨胀会发生升息嘛，那升息的话呢，金融股会受惠，所以在过去的这一年呢，其实金融股也是上涨蛮多的。那另外第六个呢，对抗通货膨胀的工具是不动产，就是房子。所以最近呢，虽然央行打房了，但是房价并没有因此而下跌哦。因为这个房子呢，这个不动产就是保值的工具。但是你要买房子啊，又有一些缺点，就是它的金额比较大嘛，一般的小资族可能买不起。那另外呢，如果你短期投资的话呢，其实它的税负会比较高。那如果要看空呢，第七个就是直接去买反向的商品，例如说T50 反一。那这个如果市场是走空的，股市一直跌的话，这个商品的价格反而会一直上涨，会赚钱。好，但是它有个缺点，如果你看错方向的话，反而会惨赔。对对，这个我们讲过很多次，因为它是有期货性质的，所以是你要短期之内很确认你的方向。好，麦克风，你赞成他的这个做法吗？就是如果以刚他讲的那些标的的话，我觉得公用事业股算是最安全的啦。工业事业股。对对对对。
OK， 好，我们来看一下哈，因为现在这一波哈，大家比较关心，我们来问一下台积电哈，台积电哈，你们觉得会不会跌破500块哈？现场再试掉一下，因为我知道现在已经蛮多人在等待，网络上这个很多网友不同的发言哈，会不会破500块？台积电，好，可以按零，嘿。OK， 对。Okay. 哎呦，三个人有三种答案，对，哇塞，你就只有会不会跟不知道。永年哥，你那什么意思？所以我是不知道，你是不知道的。没有啦，我应该选中间啊。我应该是这么讲了哈，如果不排除这跌破的可能性，我是基本上我认为505块应该是它这一波的短期之内的一个最低点了。那万一跌破的话，应该也是非常短暂的假破底。就是它会破了以后，立刻就会站回来500块。那这是我的观点。OK， 好。所以如果破500块的话，就立刻回来。所以破500是一个绝佳买点的意思。应该是短期的一个绝佳买点。OK， 现在这个价位你觉得 OK 吗？哦，今天这个价位，像520啊，彩姬，我们可以继续爱他吗？我爱你，嘿。可以了，这个没有什么问题。有点无奈。好，OK， 好，这个觉得可能只是500短期破而已。彦君。那我觉得短期上呢，应该是没有问题的。短期上是有机会反弹的，因为刚才已经提过了嘛。因为美国的这个货币政策呢，大体上已经底定了，那已经有一点这个止跌回升的味道。那台积电，我们从基本面来分析，那今年所有外资、所有法人的共识，今年的 EPS 大概在30块左右，那可能有些人估得更高。那这一家公司大概会有多少的本益比呢？因为它的技术领先嘛，然后它的毛利率呢，未来受惠这个摩尔效应，它是有机会持续成长的。那我获利持续上升的话，原则上这种公司会有比较高的本益比啦。所以你看 EPS 如果30块，你觉得说这家公司应该要有多少合理的本益比？那我个人认为说呢，目前的股价已经跌那么多了嘛，如果从价值投资的角度来看，其实它已经浮现了这个投资的价值了，它的安全边际已经蛮高的。所以我觉得如果投资人持有台积电，它是不需要紧张的，你长期持有的话，我觉得都相对安全。OK， 好，比较悲观，当然今天还是麦克风。因为如果 你看到什么程度？因为其实像刚刚前面两位讲的，我都完全认同。就如果你的目标是长期持有的话，我觉得不管你甚至600块买，我觉得都可能还 OK 啊。600块买现在在淌血了，哎。对，但是问题是说，我刚刚已经有讲了。我这一波我可能，如果它是一个比较长的空头，它可能跌个30%、40%都有可能。那指数跌这么多，台积电可能跌的比较少嘛？其实不太可能嘛。对吧？那你讲说，这波台积电的高点大概在700点附近，700块附近，你打个假设说打个6折好了，400多块，大概400出头，我觉得可能是就是如果跌破500块，跌到450甚至更低的时候，我觉得会是一个相对有安全边际的买点啦。OK， 对，如果发生的话，但这个东西我都没有办法确定，它不一定会发生。因为你长期在关注的 PT 网友，你最近觉得有没有什么落底讯号？从网友的反应上，就前几天有开始有出现一些毕业文，但是那个毕业文的量还不够大。对，就是我很喜欢看 PT 指标啦，就是当 PT 指标对 PT 上面突然有很多很悲观的言论跑出来的时候，可能就会出现短底。那一天就毕业文出来的时候，然后真的大盘就开始反弹了。OK， 对，但现在还没有那么严重。对，但是我觉得还没有到就是整个画面全部都是的状态。OK， 好，一个是一堆毕业文啊，另外一个是发现股票群组里面非常安静无声哈，没错，大家都不想要再讲话，连聊天都懒了哈，可能也是一个讯号。好，我们这是生活观察法哈。好，我们接下来问哈，这个时间点哈，刚刚讲说可能一个短底哈，可能是个可以抢反弹的时间点。永宁哥，你觉得现在怎么样去抢反弹？哪些类股有机会？我觉得还是电子股。这一波啊，应该还是电子股的天下。为什么说电子股的天下呢？其实你可以注意看哈，在这一波下，从18619跌到呢，这是15616哈，那跌了这3000点的这个过程之中呢，那其实我们也可以看到，大部分都是电子股在跌，尤其是电子 IC 设计呢是领跌哈，那接下来呢就包括像是非常好的台积电啊、联电啊，通通跌的这个面无人色哈，那。所以我认为啊，他们现在先跌，他们应该也会先反弹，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那就是台积电、联电这些的全指股呢，电子全指股之所以会跌得这么深，我再次强调，不是因为他们不好，而是因为他们太好。那所以呢，外资呢，
要因为要把钱搬回去美元资产嘛，那所以呢就只好去卖这些台积电啊，卖联电。那等到呢，就像我们刚才讲的，因为美国股市开始止跌反弹的话，那么这一些的这个外资呢，他们要开始回流了啊。那因为美国股市如果能够止跌反弹的话，表示怎么样？这个美元也要开始稍微休息一下，所以外资要回流。外资要回流要买谁？就是当初他们卖最多的股票，就台积电、联电。那台积电、联电这些电子权值股如果能够涨上来的话，市场的信心就回来了。那么大家会去抢什么？还是会去抢电子股？那所以呢，我认为了，我们是应该可以去注意一下电子股哈。那尤其是呢，已经这个跌得比较深的电子股啊。嗯。我们现在举例说明哈，有分成两类了，兵分两类哈。一类呢是这个涨得比，走势比较相对强势的，像是金像电。对。哦，那金像电呢，在大盘怎么跌，它也就是这个样子哈。嗯。那不过呢，今天呢，它这有点开高走低的味道哈。那所以呢，投资者可能要稍微的注意一下。那只要呢，它能够守住月线、季线的话，那么这档股票应该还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它上档呢，并没有什么很大量的套牢压力，所以这支股票还是可以持续的观察注意哈。嗯。那另外一个呢，就是呢，这是你觉得有机会可以强反弹的？是它是比较强势的，因为我们电子股分成两种哈，一个是相对强势抗跌的股票，像是台积电啊哈。像是这个对不起，金像电啊，哈，这个鸿海啊，那这些呢都是在这一波比较没有什么，没什么跌到，超级抗跌的，对不对哈？抗涨又抗跌，对，没错，都是在跌的。你在预期要下跌的时候，当然要买这种抗跌的股票了哈。那另外呢一种呢，就是呢它是比较呢跌幅比较深的，那可是呢底部形态已经几乎要成立了，像是力积电。像是我们刚刚提到的联电啊，那么他们的这个底部形态呢，其实它跌得很深了哦，那底部形态其实已经差不多成立了。那所以呢，像这种的股票，像力积电这种股票，那基本面好不好？还是一样好。本来大家最担心的是什么？就是呢，成熟的半导体、成熟的这个晶圆呢，这个晶圆代工呢，哈，成熟制程晶圆代工呢，可能会碰到一些这种库存的压力啦，或者怎么样。那现在看没有再涨价的这些压力。那事实上呢，自从这个台积电宣布2023年呢全产品都要涨价了以后，那大家想说哦，那力积电跟联电的这个成熟制程的产品呢，应该也会涨价了，所以这个疑虑就消除了。所以呢，我觉得差不多是该还给他们一个公道的时候了，大家可以注意一下。OK， 好，刚刚讲到是这个反弹的部分哈，我们今天好想讨论另外一个重点哈，反弹刚刚讲电子股可能是一个可以强反弹的这个时间哈，因为大家悲观都看得比悲观还悲观哈，是适不适合做空呢？帮我按铃好不好？鼓励大家开始做空吗？哈，可不可以做空？两票都觉得不行，只有永年哥说可以耶。哦，不可以啊！我想先问一下这个麦克风，你是看到10000点的人，你却觉得不能做空啊？我觉得这个逻辑是，应该说逻辑上啦，我觉得新手都不适合做空。哦，如果你是已经在市场上，你有经过一两个多空循环，你已经是老手了，我觉得你可以做空。嗯，对。但是如果你就是没有经历过多空循环，然后你只是看到最近市场比较弱，好像放空可以赚钱。可是像你刚刚讲，哇塞，有可能有好几千点的。是没错、但是而且空头做的人有时候下来就觉得说，哇塞，还真的是蛮报酬率颇丰，但你不建议大家做。对，因为空头的反弹是非常可怕的。OK， 对，因为你就想说，空头跌最多就是跌100%嘛。但是如果上涨的话，上涨其实是无限倍哦，所以说你去看一些，就是你如果你是去挑那种现在最弱的股票放空的话，当它有任何一个反弹，你去看历史上面的空头的反弹，对，动不动就是20%、30%、50%都有。OK， 对，那如果你看到弱，你就下去放空，然后被嘎了，怎么办 ？OK， 人生就放空了。你自己这一波有放空吗？我自己有去做放空一些。叫人家不要说自己有做，对，这没有，这是经验问题啦。要像叔叔有练过才可以啊，哥哥有练过才可以哈。所以，那如果是有经验，你会建议他怎么放空？就是反正不要去追空现在最弱的股票，因为像刚刚有讲，所以你空的标的都怎么选？通常是就是有反弹，然后反弹到接近长均线，就是可能它跌了，看起来有一个就是空头的怎么讲，空头的形态出来了。
然后反弹到季线或者半年线的位置，你可以尝试去放空，然后延设一个停损，可能设个什么10%、20%之类的。OK， 对，然后记得要分散，不要因为你看到就是某一家股票、某一家公司，然后出现很多利空，然后你看到利空下跌，你就跑去空，保证你被嘎翻。几乎很多时候就是看空去追空，通常就被嘎到。对，没错，不要在看到新闻利空的时候去追空。OK， 这是我最大的提醒。反而是空头很明确，反弹的时候去放空，是是，要设停损点哈。那刚刚举最快，姜是老的辣哈，这个有那个这波空多少了？哦、大家要练习，要练习做空。都回补了、其实我的意思也是这样子了、因为我为什么说可以去放空，那是因为呢以长期的观点来看、是可以放空的，可是呢刚才我也讲过了，因为这一波呢我们现在是等待一波反弹，对、所以我的意思是等到反弹起来了以后，那碰到压力了、那大盘要开始呢再回档一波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再来空。那空什么股票呢？当空体质不好的股票啊、空的话当然是空体质不好的股票，大家记住了啊、当一个空头走势里面第一波反弹起来的时候，一定是这种体质不好的股票先拉起来，他们一定会飙起来，所以现在看到一些体质不好的可能会反弹，会反弹起来，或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已经先跌一波了，对，那么等他如果说他现在不反弹的话，那等到真的主跌段开始出来的时候，那要他们跌到哪里去？所以他一定要拉起来呢，拉出一个空间出来，先拉，以后才有机会再继续跌。对，没有错。而且呢，他自己也可以放空嘛，是不是？他不拉起来，他怎么放空呢 ？OK， 好，所以这个体质不好的，对，反弹起来优先空。对 ，OK， 好。彦君刚一句很快，不可以放空。对，绝对不要放空。绝对不要，因为我们有听说过有人做多嘛，像巴菲特做多啊，然后赚大钱发大财。我们有没有听过哪一个投资人长期放空就最后变成大富翁的？有吗？好像没有嘛 ，Solos 之前放空，他还是做多为主了。对，他讲放空英镑赚大钱。其实燕君讲的没有错，他说你不能长期的做空，因为你最坏的情况啊，像我们台湾股市1268跌到2485，总共也不做跌了八个月而已啊， okay， 对不对？然后之后呢就反弹了8年了，所以 OK， 所以你要真的是能够掌握到那段时间，所以没有长期，就是做一段啦、okay。 不要想说你要放空个5年10年，那个绝对完蛋。所以致富做多致富的有，做空致富的少。你说的呢？对，我有帮大家整理过去的历史数据，那我是从1971年开始，然后一直整理到2022年的4月到上个月。如果我们是在每个月的月底，他去买进加权指数，那这个有还原现金股利，那我们可以发现说，如果只持有一年的话，那总共有604个样本，那其中呢413个样本呢是正值是赚钱的，等于说闭着眼睛完全不考虑经济数据，我们就买进股票，如果持有一年的话，有68%会是赚钱的。那如果把期间拉长，持有2年、持有5年、持有到30年，那赚钱的几率变成100%。所以要做多呢，赚钱是非常容易、非常轻松的。你要做空呢，你要赚钱是非常困难的。那我们看过去嘛，过去像2020年3月那个时候，疫情很严重嘛，就突然呢，3月各国呢开始采用这个零利率的政策，那突然 V 转。那如果你那个时候做空，不是被嘎爆了吗？我们再举像2021年的5月，那个时候5月的上半月也是嘛，疫情很严重嘛，所以股价一直下跌，就到5月中呢，突然 V 转又涨回去了。那所以如果你做空呢，是很困难的，是很不容易赚钱的。那如果你要做多呢，它赚钱的几率是很高的。所以如果有些人看不懂这个多空，不晓得要做多还是做空，那我觉得做多的话胜率会来得高很多。OK， 好，所以不要看到现在很多线图都是这样子，噔噔噔噔噔，好，溜滑梯下来，以为说这一段很好做哈。这个专家告诉你，这一段不是那么容易，要真的有练过哈，你对自己很有信心，然后对这个盘势判断你自己觉得还蛮精准，才可以来做哈。好，另外今天这个时间点哈，这个当然是个大盘是震荡非常厉害，我们有没有给大家每个人给大家一招哈？这个时候到底要怎么保平安哈？手上股票，我想有些人这个被套得蛮深的，心情也不好，怎么样做可以保平安？永宁哥。OK， 好，那么我们要这个避开空头的这个受伤的方式哈，有三个哈。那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呢就是呢，你尽量保留现金。那可是我说保留现金不见得是，尤其以现在的情况来讲的话，不是保留台币哈，那尽量是持有美元。
啊，因为、哦、持有美元。对，因为股市如果持续下跌的话，那美元一定是一定这个原因之一是美元维持强势。哦，因为美元维持强势呢，台币弱势，那股市台湾股市走弱，那外资呢就会往回跑，就会跑到美元去。那所以呢，这个如果美元维持强势的话，那表示呢外资会持续在台湾站在卖方。那所以呢，股市如果下跌的话，我认为说应该要持有美元了哈、嗯。那第二个方式呢，就把这个融资哈全部赎回。全部赎回换成现股，全部赎回，全部赎换，不要融资了。对，不要，千万不要用融资。为什么呢？因为呢，如果股市下跌的话，当你的股票呢已经面临到这个要追缴或断头的压力的时候，那个时候你的心理的压力是非常大。你就觉得断头的不只是股票，对，还有你，没有错，没有错啊，真的啊。那我看过很多例子啊，尤其在民国八十年左右的时候，看过很多例子，就是呢，他为了要应付这个断头的压力、嗯，所以呢，把房子也拿去压了，把什么通通都拿去抵押了，然后呢，到最后还是没有办法，最后股票也没了，房子也没了，所以呢，最佳的方家人也没了。对，最佳的方式呢，就是呢，要持有现股，而且是要持有绩优的股票。Okay. 那如果呢是体质不好的股票的话，赶快淘汰掉。那而且呢，你可以去放空这些体质不好的股票、嗯、前景不好的股票，这样子呢，你持有体质佳的股票，然后放空体质不好的股票，你至少可以锁住风险。嗯 ，OK， 好，所以现阶段哈，真的趁这一波如果反弹的话，手上有些体质不好的股票哈，应该自己也知道哪些体质不好，趁这个时候就是要把它出清掉。是，好，以避免这个接下来这个空头你会受到更大的伤害哈。好，这个是永年哥的建议哈，彦君。好，那刚才永年哥有提到说有哪些体质比较不好的股票嘛？那我提的就是面板股啦。那面板股像群创啊，营收第一季财报公布了，嗯，对，那面板股这个群创跟友达呢，你不要看说它可能过去一两年呢它的获利非常好，但是我们要来想为什么它获利会好，主要是因为疫情嘛，疫情那个时候大家关在家里啊，不能出去，所以干脆买这个大型的电视机在家里看，或者是有这个远端的需求啊，那我们就买了笔电啊，那需要在家工作。好，但是哦，电视机的寿命一买大概可以用十年，那笔电呢，大概用四年也没问题，所以很多需求呢都已经提前被满足了。那在过去呢，它可能这个面板它的需求很好啊，那个报价一直上涨，但是最近来说呢，它的报价跟之前比啊，它是滑落的，它的市场它的需求呢跟之前来比是没有那么多的，它的需求它只是提前被满足而已，所以不要看到说哎、可能过去的这个获利很好，或是现金股利很高，就跳进去买，应该要从产业来分析，看这个公司它未来有没有前景。那所以群创跟友达这两个面板股，我是觉得说它的风险比较高，所以大家要留意啦。OK， 好，群创跟友达，好，这是面板股的部分。好，麦克风。好，那你的建议是？我的建议是说，就是不管怎么样，你还是要先看一个大的框架。好，例如说你先去看加权指数。然后看贵买指数，好，当加权指数或者贵买指数已经走了很长一段时间的多头，当指数开始跌破季线的时候，好，不管怎样，三七二十一，你先减码再说，你就降低你的持股成数，就是例如说，就是你可以，大家可以回头看一下这段，就是最近这半年这一年以来的走势，你就可以看到说，哎，前面这段时间它其实已经多头已经涨了超过一年了。然后开始有盘头的迹象，在这边跌破季线了，我们其实就可以开始小心谨慎的开始减码出场。那我自己的话，可能就是在差不多在万八附近，发现季线跌破，然后外资开始狂卖，在那个时间点，我就开始对指数有做放空、做避险的动作。嗯，对。那如果说就是在这时候，那他就是没卖啊，已经过去了。对，那如果你还是要持有股票的话，那对要怎么去做换股？那我的建议就是我常常讲的所谓二低一高。好，那二低是什么？低本益比、低股价净值比。好，一高是什么？高现金殖利率。好，你把一些就是看起来相对比较估值上相对比较贵的股票，你把它换成一些相对比较便宜的股票，好，去买在市场上相对不那么热门的股票。对，因为在空头市场中跌得最惨的，通常都是那些高价热门股。哦，高价热门股，对，冷门股以前有多热会是比较抗跌，让你冷的时候就会有多冷，冷门股比较抗跌。对，哦，这个是有数据支持的。
OK， 好，那如果他现在就是套牢了呢？套牢已经跌的，已经可能赔个30-40%，你会怎么建议？我觉得就把它忘记，因为那个就是所谓的沉没成本。你还是一样要做一样的事情，就是说你先去评估现在这些股票到底贵不贵。那如果你觉得它很便宜的话，你就把它当作存股啊。嗯，对。那如果你自己都知道说你是因为市场很热你去追进，那其实你该停损的，不管你跌了30%、40%，你还是要停损。OK， 好，就是从现在开始看哈，忘记过去，忘记过去的股价，看看现在还有未来。我们投资就是避开大的股灾哈，然后希望可以掌握那个反弹还有这个回升的机会哈。好，提供大家做参考，这个是有点难度的，要思考一下，就是跟自己对话哈。好，那我们这个第一季财报这边公布了哈，我想请这个彦君跟大家提醒一下，有没有什么要特别注意的地方？我刚才提过嘛，就是面板股的话。可能就算之前的获利很好，但是未来可能获利会衰退啦。那另外呢，其实像金融股，我觉得反而可以去留意。那为什么呢？好，因为金融股最大的利多就是升息嘛。对。但是我们什么时候开始升息？我们不管是美国还是台湾，都是3月底的时候才升息。那第一季的财报呢，是1月1号到3月31号，等于说呢。这个升息的好处几乎都还没有反映在金融股的财报上面，所以我觉得说呢，如果第一季因为这个股债双跌啊，或者因为这个俄罗斯债券它可能信用平等被降平，那风险增加，所以去认列的这个减损损失，但是是短期的，它是一次性的。那如果之后美国持续的升息，持续升2年，那台湾也跟进。虽然升息的幅度没有美国来的这么多，但是如果也是持续升息的话，那应该会有不错的表现。那怎么解释？因为这一波金融股也回档得非常厉害，很多人想说啊，我进来买金融股，我存股怎么又是往下坠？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金融股它的 KD 值 ，KD 指标。金融股呢，它就是符合这个本益比低嘛，股价净值比低，那殖利率高，就是很稳定的定存股。那这种价值股呢，它就符合涨多呢会回跌，跌升会反弹，它是属于这种有这个均值回归的这样的性质。所以这样的股票呢，最适合用 KD 值来做判断。那我们来看，我有帮大家把下面这个红色的圈起来，就是 KD 值在低点。那黄金交叉的时候，其实呢，它的股价呢都是往上涨比较多，就是这个红色上涨的箭号。那如果 K D 值呢之前是在高点，那 K D 值位于80，而且出现死亡交叉的话，那股价呢都是下跌的情况比较多就是这个图上面绿色的这个箭号。那我们看金融股呢，它过去就是有涨了一段嘛。但是它在过去的这个一个月呢，它是持续的下跌。那目前 KD 值呢，它已经到了低点了。那如果之后有黄金交叉的话，我觉得反而是有上涨的机会。那金融股之所以下跌呢，主要是最近像今天又有新闻嘛，这个海外的这个投资呢，它亏损很多。但是我觉得这个是暂时的，是一次性的。那之后如果升息的话呢，其实利差扩大的话，长期的获利是有机会成长的。所以我觉得金融股呢还是非常适合来做存股。OK， 好，哇塞，你刚才讲到今天这个这么多，我讲到金融股你最有信心哈。是。金融股继续这个分低进场布局就对了。好，麦克风你认同吗？因为现在金融股还在跌嘛，嘿，你怎么看？基本上我觉得我是完全认同，就是丁大的说法啦。因为我刚刚认识很久，因为他真的在金融跟银建方面讲自己真心想讲的，跟友情没有关系。对，他對你可以酸他，没关系。金融跟银建上面的研究真的非常的深，对，你可以去找他过去的文章，对他分析真的很有一套了。对，个人是、个人的看法。你的看法就是帮他按赞。对，好，我自己再讲一点啦，就是如果因为其实我相信很多人持有金融股的心态就是存股嘛，对，你要存，你要存股，你要持有个5年10年，那你就真的就不要管价差，好，你就是跟随着公司的成长而成长，跟随着公司的获利的成长而成长，对 ，OK， 好，所以这一波下跌没关系，对，继续给他买进，甚至你。真的它跌到很多，像例如说跌到了可能长期的刚刚讲的股价净值比的低点，本益比的低点，你反而可以比平常再多投入一些，就是你本来如果是定期定额的话，你变成不定期不定额，当它跌到很深的时候，你多加码一点点，我觉得这样是 OK 的。两位年轻人都说给他买下去了，勇敢买没关系，我们问资深的，塞工也是这样吗？
两个打一个一定赢嘛。所以其实我是这样子讲了，如果因为真的就是大部分我们台湾的这个股民呢，如果去买金融股的话，绝大多数呢都是以存股为原则，对不对啊？可是呢，这个是心态的问题哦。我们投资人呢，你进场的时候是以存股为原则，可是呢，它一叠价的时候，你这个价差你就受不了了哈。那这是不对的心态。所以为什么那么多社团，大家每天要互相鼓励对方？对，不要忘了你进来的目的哈。对，没有错，买了就忘了。而且呢，这个也是一个台湾股民呢最麻烦的一点哈。那最麻烦一点是什么呢？就是呢，喜欢抱团取暖，这个是最糟糕的一点，很难撑啊。这个我觉得很糟糕，非常糟糕。因为呢，互相安慰，就是说啊，不要怕哦，明天就见到曙光了哦，明天我们就可以搬离公园了哈。那么这个结果呢，下雨天公园不好，到时候大家一起受不了。哎，对，到时候就会大家真的就是这个样子哈。所以呢，我的意思就是说，如果你买金融股是以存股为目的的话，那么你根本就不要管它，根本不要管股价，你就是定时然后不定额，就像刚才那个麦克风讲的。那么就是我有建议大家，我曾经建议过大家一种做法，就是呢做金字塔型的这个逢低承接，就是在高档的时候呢你少买一点，那可是越往下跌的时候你买的越多，这个就是金融股的哈。那另外呢哈，你如果呢是以赚取价差为目的的话，那么什么时候进场买金融股呢？当他们的这个个股的现金殖利率，请大家记住是现金殖利率哦，不是包括除权哈，不包括除权，只有除息。现金殖利率不管配股的，只管配息的。现金殖利率超过了5%以上，那你就开始可以逢低承接了。那因为现在哈金融股呢还蛮麻烦的。麻烦的地方在哪里呢？麻烦的地方在于说，现在绝大多数的金融股，虽然他们现在最近这一波呢，平均的这个金融保险的分类指数呢，已经跌了17.1%了啊。可是呢，很多股票呢，他们的这个现金殖利率呢，还不到呢这个4%，所以太低了哈。所以呢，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哈。我们现在呢，列出来一些呢，就是呢，这个现金殖利率是超过5%的金融股啊。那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可是呢，这其中呢，像是国泰金这种寿险类的哈，保险类的，因为他们是去年前年是因为在这个海内外做股票赚了很多，所以呢，今年股市没有这么好的话，他们还能赚那么多吗？就有疑虑了啊。那开发金呢，它是因为它有业外；那元大金呢，还有统一证这些，是因为他们这个股市呢在前两年表现很好。那今年的股市呢表现没有那么好的情况之下，你要不要进入呢？我觉得说要考虑一下。那所以在里面挑了半天，那么我只有看到一档华票哈，可以建议大家投资朋友注意一下。这个比较人家平常这个纯股族没有那么青睐的，比较冷的哈。对，那这一档刚刚又说冷的比较好，对，用我们的热情帮它加热哈。OK， 那华票这档股票呢，那我们要看的地方在哪里？第一个，我们就看它的这个，因为它过去14年哈，它的平均的这个殖利率呢，的配息哈，殖利率的现金配息呢，大概是0.852元哈。那也就是说，那如果我们按照这个平均的配息来算它的殖利率的话，那么它的现金殖利率当超过当达到5%的时候，它的股价是在多少钱？17块哦，17块，它现在已经跌破17块了，所以已经是一个买点了。那如果呢，它的现金殖利率呢是达到6%的话，那么当然是更可以买了。那个时候呢，它的股价大概在14块多，14块2毛左右。所以我们简单的讲，从14块2毛到17块之间呢，是以长期的这个华票，你要把它当作存股来做的话，你的长期是多长？长期的买点。到底存金融股的心态要多长？14年嘛。14年。哎，你做存股，你不能说只存1年2年，这个不叫存股。人生有70年。OK。所以呢，大致上来讲的话呢，你存股最少是10年、20年、30年。最少是20年，没关系，我们现在都拼活120哈。好，最后点时间啊，那个丁彦君，现在银建股，我们刚刚今天时间不多，简单讲一下哈，打房打这么厉害，银建股怎么办？好，我们看打房呢，它是从这个需求面跟供给面都有来做限制啊。那需求面呢，它主要是希望说这个投资客可以退场，它是增加投资客的成本啊，例如说它降低贷款的成数啊。那供给面呢，其实建商它融资的成本也有上升，那利率也有上升，所以呢，它打房现在啊，它是
需求呢会减少，因为投资客会退场嘛，所以需求曲线会左移。那供给呢，建商的供给成本也上升，供给这个曲线 也会左移，所以变成说成交量一定是下滑的。如果成交量下滑呢，其实这个营收就下滑，对，代销公司不能买，但是价格反而会上涨啊，因为缺工缺料啊，通货膨胀嘛，所以价格上涨，所以建商呢可以去选择这个基本面好的，其实房价崩跌的几率是不高的，还有机会上涨。OK 哈，那一些呢我们下次再说哈，感谢所有的来宾哈，祝福大家这个礼拜操作一切平安顺利，下礼拜再跟大家一起来直播了，拜拜拜拜。